兔兔在哪里？兔兔在这里。大熊熊在睡觉。这个。哪个？这个。哦啊，爆米花哎，他们在吃爆米花。乌鸦也飞来了。乌鸦，这个乌鸦。地鼠也钻出来了，他们在 party。哦，好高兴哦，跳舞哎。熊熊在干嘛？熊在睡觉。熊在睡觉。不要吵它。不要吵它。可是熊，咻，它被吵醒了。没喝汤。没喝汤。熊怎么了？熊怎么了？熊戴眼镜。戴眼镜了。熊有没有生气？生气了吗？熊有没有哭哭？没有哭哭。没有哭哭哦，它有哭哭啊。然后小老鼠说不要哭，我们还可以煮汤给你喝，对不对？熊睡觉。